新年期间，我们一家五口去了马来西亚的几个小镇，初四晚上回来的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我会为大家奉献一系列的 Scarra 一家在大马过新年的影片。我们先从年三十的年夜饭开始吧。今年是第一个只有我们一家五口的新年，以前都是爸爸妈妈或者婆婆准备新年菜，一家人热热闹闹的。而今年只有我们五个，又加上年初一就准备外出旅行，所以大年三十的年夜饭，我们是在乐天皇朝吃的新年菜。马来西亚的新年菜有两种是必备的，一个是捞参，另外一个就是盘菜，寓意都是非常的美好。而163商场早早的就装扮得非常的漂亮，喜气洋洋，外加春意盎然。大家鸿运当头，进吧进吧，祝大家事事顺利。吉子吉子，祝大家大吉大利。文鱼文鱼，祝大家人人有余。鲍鱼鲍鱼，祝大家包罗万有。多亏多亏，祝大家遍地黄金。有水有水，祝大家财源滚滚。来甜酱甜酱，祝大家甜甜蜜蜜。最后乐天集团祝大家捞得风生水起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谢谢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风生水起，财源滚滚。发财呀、啊！发财富贵！你好，这是原味小笼包。嗯，原味小笼包可以配姜丝和醋一起吃，要请春瑞吃哦，谢谢。谢谢。就是一个炸云吞，好吃吗？糖醋炸馄饨，糖醋炸馄饨，好不好吃啊？弥补好吃的东西啊！带我吃小笼包了啊！就是云吞炸云吞做成那个花的样子，然后这里面是虾仁来的，这是我们的盆菜呀、啊，盆菜啊，那边是什么？好像有虾。有海参，有鲍鱼，花菇，嗯，还有原贝应该、啊，应该还有竹荪吧。啊，嗯，里面有老虎虾、海参、鲍鱼等等的材料。啊，对吗？我没有想错。今晚咱们就给我们家最老虎功高的一个人，是谁嘞？拿米吧啊，否则他嫉妒了啊。好吧，我承认我们家最老虎功高的是你 Daddy。 OK， 这里面有原贝、鲍鱼、海参、老虎虾、响螺、花菇。响螺是啥？啊，响螺就是这，我觉得应该是皮筋吧。皮筋啊，嗯哼，这是他们的盆菜哈，第一次吃哈、啊、盆菜挺好吃的样子哈。嗯，有点像佛跳墙的感觉啊。其实就是佛跳墙，就是佛跳墙豆腐、啊、OK 好了，贡献给我们家的功臣，红包不能熟，一人300是300就想打发我，能死不死，一人600他
谈钱伤感情。啊，它里面呢还有那个响螺，还有发菜，我觉得这是比较典型的那个广式的那种包法，就是发家发财，反正就是全都是寓意很好的那种食材。发财致富。哎，看看海鲜喽，这应该是马来西亚。你们看一下，嗯，哇，这个海鲜好棒。这个海鲜怎么不带刺呢？这是马来西亚的海鲜，它叫秃鲹。对，这种是不带刺的海鲜。带刺的。海参有好多种呗。对，这个海参肉很肥的。嗯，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很清，特别好吃。它包的很入味，估计应该是不少火候了。酒店里的这个盆菜味道肯定好的啊。其实快吃不下了，量很大。这是甜品桃胶雪耳。还有面，好像是最后的甜品，什么枣泥酥，我居然吃饱了，因为它那个盆菜那一锅太精彩了，高能量了，太撑人了是吧？但是太烫了，我就不给大家一口一个了哈，看看形状吧，漂亮啊，嗯，漂亮，哦，还有一碗面啊，米格润，不是，挺像的。这是什么葱油面是吧？葱油拌面。哦，葱油拌面。我的新年菜加上那个茶水啊、饮料和服务费以后，吃了一个巨好的数字，817.8，发要请发，817.8。巧合的哈，不是我故意吃出来的，所以真的是超顺的。发腰起啊！发，后面还有个八毛，你有看到吗？okay、开心。Hello， 今天是大年初一，然后差不多1点左右的样子，我们11点从家里出发的。走，其实道路上稍微有一点塞，但是并不严重。我们先下来过这边叫什么？宋西呀，这个地方叫台吉海鲜酒家。他刚才说可以给个位置我。